将会是多么悲伤。缺乏香气的世界将会是多么乏味。每一种芬芳必定藏有一段回忆，一些人，一些事，总会随着香气一并定格在记忆里，永不消散。焚香招亲大赛现在开始，当年师父学调香的时候，是学了三年之后才调出了自己的第一款香，你这刚学了一天就调成这样，真的不错呀。这么难辨的香，你居然答得一字不错，姑娘的嗅觉简直是惊世骇俗。其实从小到大，我从来没有闻到世上任何一种味道。等我鼻子治好了，你猜我最想闻到什么味道？其实是一个人。一个人？准确来说，是一个女人。少爷，少爷，坐坐坐。哎，这么巧，我们要见面了。哎，走开啊！好土的招数。哎，我土？啊，这谁弄的呀？哎，好黑好紧啊！如果你赢的话，有奖励哦。我要是赢的话，你们每个人都要亲我一口。哎，这边这边，我们走，这儿呢。哎，我的东西呢？你们干嘛？小霸王，一看就知道是你啊！你刚才撒了什么东西啊？撒了什么东西是吧？哎，你看，哇！让你当不到啊！你们等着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让你再闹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我看得出来，他有点喜欢你。不不不，他讨厌我，我也讨厌他。除了我娘之外，我没有其他亲人了。而你跟师父，就是我最亲、最亲的人。你知道吗？除了爹之外，你也是我最亲、最重要的人。十二年了，必须给他喝下去。从今以后，我代替他照顾你。雪姨，雪姨，爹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娘和妹妹报仇的。我会想办法调解宁家和文家之间的斗争，让他们两败俱伤。钱呢？拿出来！光天化日之下，居然敢这么公然抢钱，还有没有王法啊？哎，这小妞够辣的呀！打我！你，那臭小子，给我上！我别过去！怎么回事？这帮人变成木偶了，是谁弹的？这帮恶霸突然没有意志，是因为惠子在催眠。你说这个女子就是日本人惠子？爹，宁浩天，今日竟敢欺负到我宁浩天的头上来！宁浩天果然是个狠角色，惠子，你千万要小心。嗨，三年了。我们又能再次相见，说明我们缘分匪浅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帮你复仇。惠子姑娘光临寒舍，宁某深感荣幸。我早命了下人在后院打扫了房间。多谢宁叔叔关照。等一下，大少爷，青头帮那件事，谢谢你啊。你要真是想谢我的话，就来我们宁府当园艺总管吧，帮我照顾我们家的花草。哇！哇！
谁敢算盘少爷？谁？别动！乐言，你有没有看到谁整我？看到了。谁啊？我。什么？你为什么要整我？你昨天晚上到底干嘛去了？你做了什么？你自己心里知道。我昨天晚上没干嘛。哎，等等，你在干嘛？安大哥。你看着我干嘛？为什么臭丫头看着你就这么娇羞羞的，看着我就这么凶？这个鸟是我送你的。臭丫头，我爱你！臭丫头，我爱你！其实，她刚才说的话，就是我想说的。你身上有好香的体香哎！嘘，其实我打从生下来开始，身上就有股奇特的香味。我对那种香味的记忆特别真实，肯定不是幻想。难道这个香味就是让逸晨君念念不忘的梦幻里的那股奇香？如果你敢让他伤心的话，我绝不饶你。好啊，逸晨，算你够狠。我们是八仙过海，各显神通，无论谁输谁赢，你要是真心想帮你这个结拜的姐妹，那你就必须要拿到宁家的香谱。香谱，啊，好多蝴蝶呀！说，你是怎么知道蝶恋花的配方的？爹，是我偷看了香谱，为了在乐言面前炫耀。还真是家贼难防啊！别怪我心狠手辣，老爷，走开！爹，老爷，你要杀乐言，就先杀了我！放开！不，走！快走！拦住他！谁敢动？志远，还不快走！走啊！走！志远，少爷，再动我就开枪了！少爷，事情是我一个人的错，不能怪志远。我不应该利用他对我的感情去索取宁家的香谱，但是我发誓，我绝不会向任何人泄露。为了让您放心，我愿意终身不嫁，一辈子留在宁府当一辈子的园艺师。志远，抢亲里的魔王是不是宁后天假扮？老爷就是魔王。什么？宁后天是魔王？他们赌的就是你的心软。是我呀，有小霸王在不会有事。如果你娘不同意的话，我就假扮成魔王去抢亲，反正你这辈子注定是我宁志远的女人。而宁志远为你所做的一切很可能就是圈套啊。胡老爷，你可知道现在日本乡会正在大肆的兼并咱们魔王岭四大乡镇的乡堂？日本乡会进驻我们魔王岭，不正是你宁老板引狼入室的吗？我们日本乡会已经决定要在魔王岭设立分会。我宁浩天其实没有气节出卖国家利益之人。不知道可不可以到你的佛堂去拜？不知道这个密室里面有什么珍宝，让我见识见识。让开！慢着，安逸臣，凡事还是给自己留一点余地。这么重要的消息，安逸臣为什么没告诉你？可能还没来得及。这个中国男人肯定对我们起了二心。父亲，逸晨君是我们的盟友。别走，不要走，不走。我不是现在爱的是宁志远，
而是我一直爱的都是宁芷。美人，我爱你，可是你爱的是芷月。我居然会以另一个女人的名义来偷取你的爱，我们是同病相怜。希望我师父和安大哥，他们可以放下恩怨，宽恕你。有些事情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你，等你知道以后，如果你还愿意嫁给我，我马上和你成亲。芷媛，赶紧成亲，别再节外生枝了。我真的不想再骗乐言，这不是我爱你的方式。这就是当年送给若欢的护身符。是我的亲生女儿，你还要再嫁给他吗？他可是你杀母仇人的儿子。不可能。你还想怎么样？安家报仇，你真以为你是安秋生的儿子？你有没有当过我是你的儿子？你有没有爱过我？我从来都没有爱过你，没有。依晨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本来应该早一点告诉你的，让你有足够的时间慢慢去接受，可是我怕失去你。如果你真的爱我，你不要再来追我；如果我不再回来找你，你也永远不要再来找我。